各位好，欢迎收看由江苏城市频道和江苏新闻广播正在为您同步直播的零距离，我是聂琪。各位好，我是大林，江苏新闻广播同步直播，下面进入现场报道。国庆长假期间呢，南京长江二桥是南京城周边最大的一个拥堵点，具体有多堵很难用一个形象的东西去把它完整的说明。长假期间二桥的交通事故就是平时的十几倍，看看。观众朋友，这里呢是南京二桥交警大队的大院子，平常呢这里是空空荡荡的，但是今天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呢，现场大概有100多辆车，而这些车呢基本上都来自外地，就是刚刚发生过事故，或者说是以前发生过事故正在处理。4辆车周围吗？在抢那个12点多点。停车场停得满满的，交警大队的事故处理大厅更是人满为患。车主们表示，他们都指望在长假最后一天能够尽早回到家里，明天正常上班，没想到在这里发生了事故，被迫停留。扬州，从扬州过来的，那车子怎么会在这坏掉呢？被追尾了，两个车追的，你后面有两个车追了啊，还追到你了啊。对方的驾驶平时在那边给我这复印件，然后保单也给我复印件，直接失灵的。可以。在交警大队的这个事故调解室，记者观察了一下，平均每10分钟就会有一波交通事故当事人经过调解离开现场。事故中队民警表示，仅仅今天一个上午，他们就已经处理了40-50起交通事故。交警方面介绍，国庆期间由于长江二桥处于严重饱和状态，车速普遍不快，因此车祸以追尾碰擦为主，并没有发生有人员伤亡的重特大交通事故。一直到今天，我们每天的平均流量都在11万左右，最高峰我们已经达到将近13万。我们二桥的事故发生，就是轻微的碰擦事故非常多，每天平均都在150-160起。那平常每天都有多少？平常每天在一般正常都在10起以内。二桥交警方面表示，为了不给事故车双方带来更多的影响，他们已经全员上岗，力争在最短时间内将这些事故处理到位。江苏城市频道为您报道。